六月十四日，中影股份在上海电影节期间举办腾飞中影2015年战略发布会，著名导演滕华涛、钟少雄、高志森、彭顺及著名演员成龙、刘烨、冯绍峰、李东学、王千源、叶青、汤镇业等莅临现场。中影股份作为中国电影产业的航母，重视于各个行业领域的合作，旨在整合资源，实现共赢。中影股份董事长喇培刚宣布了下半年三部重点影片的上映档期，由田壮壮执导、张艺谋监制、范冰冰、黎明等人主演的历史题材影片《杨贵妃》将于7月30日全国公映。中影股份与八一厂联合制作的重大革命历史题材影片《百团大战》正式定档9月1日，由王家卫监制、霍建起执导、黄晓明主演的史诗大片《大唐玄奘》则锁定2016年2月春节档期。发布会现场，中影股份和中影国际基金签署战略合作协议，将在5年之内合作4部影片。唐季礼宣布中影国际基金正式启动，著名演员成龙上台致辞并见证基金启动。一直以来可以说都有跟中影合作，尤其是我不是跟中影一起长大，但是我跟中影的基地，它是一个烂地的时候，我已经在里面到他们买所有的机器、灯光、器材到美国，我都有参与。所以一直以来，不管是我的电影，或者是他们的影棚、他们的摄影器材，我都有。我变成好像中影的一份子，就算他们不当我一份子，我已经是当了。听到我们的功夫片能走出去，最重要的把外国人带进来，不要说一直走出去，要把他们带进来。谢谢。夜思的新闻中心上海报道。